好，让我们来欢迎今天我们第三位湾区大明星，她是实力派歌手李少允小姐。她呢在湾区呢参加过无数的 KOK 大赛、卡拉 OK 大赛，然后都得到优胜奖。然后呢在这个前两年湾区有一个春晚的节目，她也受邀请到节目中做很多的表演。那么最近呢她又被选中参加一个宣慰侨胞的一个歌唱的活动，在下个月就要出去了，两个星期会回来，所以他是一个非常优秀实力派的歌手。那么他最擅长呢，就是这个那英跟张惠妹的歌。所以我们今天呢，让他来表演我们这两位歌手的代表曲。第一首呢就是《白天不懂夜的黑》，第二首就是《Bad Boy》。好，让我们来欣赏他精湛的演出。你说的是我不想走，你说的是我不想走，你说的是我从来不放手。我不会问你为什么，你不用教我怎么做，我要抹上最鲜艳的口红。哦哦，原来你是这种 bad boy， 难道我曾经默默纵容？难道是我？你说的唯一有很多，你说的赚钱像烟火，你其实骗了自己，骗了我。我不想再挽回什么，你不必再疲于奔波，我要找到最亮眼的自我。哦哦，原来你是这种 bad boy， 难道我曾经默默纵容？那就是你犯的错。哦哦，你说的是我太软弱，你说的是骗的作弄，你说的是我离不开悠柔。我不能证明是与否，我也不想证明是否，这不是我你分开的理由。哦哦，原来你真是个 bad boy， 我一直无心纵容，那却是你惹的祸。哦哦，我必须要离开，你是 bad boy bad boy， 你的坏让我太无奈， bad boy bad boy。
深的关系，没有相互占有的权利。只在黎明混着夜色时，才有渐渐重叠的片刻。白天和黑夜只交替没交换，无法想象对方的世界。我们仍坚持各自的今天晚上六首歌的节目呢，前面四首是非常轻快的歌曲，后面两首李少颖给各位唱的歌曲是非常这个经典实力派的歌曲，那么希望这样的安排各位观众朋友会喜欢。那么我们的这个湾区大明星呢，在这个节目上表演过的歌呢，在第二个星期我们会把它 post 在我们的网站上面，也就是 kctvusa.com。那么观众朋友们呢，可以到网站上面再去重新浏览他们的表演。当然了，在同时呢，也希望观众朋友们能够送给他们几颗星星来鼓励他们。你们知道吗？在我们的网站上面，这些湾区大明星有好几位已经得到超过1000颗以上的星星了。那么他们坚持要我今天在节目上给各位说谢谢，希望你们不断地给他们鼓励跟支持。好，希望今天晚上我们给你安排的节目一样给你带来一个轻松跟 relax 的夜晚。我们下个星期同一个时间湾区大明星再见，拜拜。